大家好，我是 Ochair， 这是一个教程视频，不是游戏游玩视频。我们先看一下游戏，比如 CPS1。 关于这款模拟器的介绍之前介绍过，关于它的一些游戏试玩以前也介绍过，发过视频，比如 CPS1 平台的街霸，就是我小时候经常玩的一个版本，12人街霸，那时候只能用拳，不能用脚。一般的街机模拟器玩街霸就是这个画面感觉，但是我要给它变一下。在这个界面倒数第四个有一个效果渲染器，第二项加载效果渲染器预设，然后选择这个目录，带 CG 的目录，然后再选择 CRT 是那种老显示器，带个大屁股的那种显示器，因为我们小的时候玩街霸或者玩16位机、8位机都是这种显示器。然后再往下找 CRT 开头，这有一组 CRT 杠皇家的系列，选择这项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回到游戏，这个味儿是不是就对了？还有一个问题，键位不对，修改一下键位。它这个重拳重脚，重拳是 L1， 重脚是 R1， 应该改成重拳 R1， 重腿 R2， 这样方便一些，这样比较容易使出升龙拳。现在默认值的升龙拳都在左手上，很麻烦。我设置了一个预设，加载就行了。很久都没玩了，手都有点生了。再换一个。这种设置有点麻烦，每次切换游戏都得改一遍。键位也要改一遍。然后再加载渲染器，这里有很多效果器都可以试一下，我感觉这个效果好一些，就是 CRT 皇家这个系列里面还有一个更接近老电视的效果，就是清晰度不怎么好，但是挺有感觉，比如256像素的，这是复合端子，就是 AV 线的那种，这是 S Video 的，比复合的要好一些。
我们试一下这个，加载成功，下面会有提示。这种效果就是属于那种电视质量不是很好，算不上清晰的，另外屏幕还会发抖。再换一个，再换个超韧的，悠悠白书特别篇，在之前发过。这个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效果。默认效果是这样，加载渲染器。就这个每次加载渲染器有点麻烦，还是用标准版。这就有那感觉了。这个是渲染器，在之前用的是滤镜，它默认自带了几个滤镜，但是滤镜感觉是那种通用性的。渲染器对显卡还有要求，但是一般的显卡都没问题。好像只会使飞影，好了，就分享到这儿吧，下次见。